这几天天亮就赶早口，天黑还在失手，晒的是又黑又瘦，渔获却是惨不忍睹啊！唉，谁能给我送点高温补贴啊？我实在快熬不下去了。既然大水面不好钓，今天我们就来掏下这片重战区。你们觉得这片水域能不能钓到鱼？老规矩，本期视频依旧给兄弟们安排5只鱼竿。钓台就搭在这个位置，这边看起来会比较深一些。热惨了我这个钓台搭的离水面应该有3、4米了。今天就用一根5.4米的富源百川5173带钓前面那片深水区。高温天做钓，饵料就来一份龙王恨的果色天香，这里面有天然的果酸，能促进鱼儿开口。哦了，开始喂鱼。钓鱼人不怕苦，不怕累，就怕鱼儿不咬钩。哎，终于来口了！给你们看，现在都几点了？10点多钟了，整整1天了。终于是来了第1条鱼！哇天，这鱼也太难钓了点！看看是个啥？哇，鲫鱼，身上都是温热的。看吧，不收竿就不会空军。今天终于开张了。有请贵宾一位，现在是一个蚯蚓一个撮饵，今天就跟你们干上了，月亮不睡我不睡，看看谁熬得过谁。哎，来了！我说这个漂一直在变红，这个鱼口好轻啊，这是个啥？哇，又是板鲫啊！板鲫连竿，这条更大一些。可以，原来板鲫都是要晚上才钓得到啊！中鱼，喂，这是个啥子？还挺冲的。哎，过来了，又是鲫鱼啊！第3条鲫鱼了耶！可以呀，这草单子里面还有这么多鲫鱼，来取个钩！哇塞，下货！哎，又来一个！哦呦，哎呀，骂人精来了！叽里咕噜，说什么呢？一天天都不学好，就知道手掌好。关起来！哎，我去，我漂什么时候跑到这边来了？一下不注意，差点杆子被拖跑了。这什么东西？哎！长长的小草鱼吗？哦，不是，这是红眼刺螈，眼睛是红色的，太瘦了吧这个鱼！来了，又一个黑漂啊，这是个什么？好像不大。哎，又是个板鲫哎！这板鲫我今天晚上已经钓好多了，好像有5、6条了。哈哈，可以啊，这地方板鲫还挺多的。又抓到一个，哎呦，这个有点力气，晚上的口还可以啊。又是个红眼吗？长长的东西，这就是真的草鱼了，草鱼苗啊，这是个，我还以为是个红眼呢，太小了这也。熬不住啦，这月亮什么时候睡呀？今天历尽千辛就得了这几条鱼，哇！不过这个板鲫是真漂亮，看个头都很均匀，都是这么大一个的，回去熬汤一定很好吃。